本节目由时雨时光团队精心制作出品。时雨时光，用声音拾起每一个瞬间。大家好，今天是2026年5月10日，欢迎收听时雨晨光深度解码，我是新龙。今天这期节目，我们聊一件很沉重的事情。5月4日下午，湖南长沙浏阳市华盛烟花制造燃放有限公司发生爆炸事故。截至5月8日12时，事故已造成37人死亡，1人失联，还有多人正在医院接受救治。这不是一组轻易能念出口的数字，每一个数字背后都是一个具体的人，是一个家庭，是一个再也等不到回家声音的夜晚。爆炸发生后，记者进入事故现场，看到一个细节：厂门口保安室严重损毁，墙上的挂钟停在爆炸发生的时间。还有一个细节更让人心里一沉，在火药生产线工房门口贴着保平安的符。我看到这个画面的时候，心里咯噔了一下，因为在一个每天和火药打交道的行业里，很多工人，很多家庭有自己的寄托，有自己的祈愿，这不是应该被嘲笑的东西。面对危险，人总会希望平安能够多一点，再多一点。但问题是，平安不能只靠祈求。一座把火药做成浪漫的城市，必须先把安全做成制度。浏阳是很多人心里的烟花之乡，很多城市夜空里最漂亮的那一瞬间，可能都和这座湖南小城有关。北京奥运会、北京冬奥会、世界杯、城市跨年、节庆烟火，浏阳烟花在很多重要场合里扮演过那个把气氛推向高潮的角色。但这一次，烟花没有升上天空，它把一个更沉重的问题留在了地面。当一个高危产业重新进入增长周期，当订单回来，流量回来，文旅回来，地方经济的期待也回来，安全治理有没有跟着一起升级？烟花可以是浪漫，可以是文化，也可以是县域经济的名片，但它首先必须是安全的。第一章，我们先看浏阳。如果只从这次事故看浏阳是不公平的。浏阳不是一个只有工厂和火药的地方，它是湖南省长沙市代管的县级市，也是一座和烟花深度绑定的城市。花炮广场、花炮大道、花炮女神雕像，这些名字本身就会提醒外来者，烟花不是这里的一门生意，它也是地方记忆的一部分。在很多浏阳家庭里，烟花不是陌生产业，而是几代人的职业。有人从小就知道哪一道工序危险，哪一种药性敏感，什么时候不能急，什么时候必须慢。很多人的亲戚、邻居、同学都和这个行业有关系。所以浏阳烟花的特殊性在于，它不是一个可以简单切掉的产业，它有历史、有就业、有地方品牌，也有一种很强的社会连接。你看烟花的时候，看到的是那几分钟的绚烂，但在浏阳，烟花背后是工人、师傅、厂商、燃放团队、经销体系、活动策划、运输许可、文旅项目，还有地方政府对城市名片的经营。它是一条很长的链条。更重要的是，浏阳烟花也不只是一个本地产业，它连接国内节庆消费，也连接海外庆典市场。它是县域制造的一部分，也是中国消费品制造进入全球庆典场景的一张名片。我们在国外看到的节日烟火、体育赛事烟火、城市庆典烟火，背后往往也有中国花炮产业的影子。所以这件事放在国际贸易的大框架下看，它不是一个孤立的地方事故。它提醒我们，中国制造走向世界的时候，不只要输出产品价格和交付能力，也要输出更稳定的安全标准、更可信的生产体系和更成熟的产业治理能力。这才是县域制造真正走远的底座。过去几年，烟花行业经历过很大的起伏，很多城市曾经严格禁燃，烟花消费被压缩，行业进入低谷。后来一些地方的政策开始松动，节庆活动重新恢复，短视频又把很多网红烟花推到台前。加特林、水母烟花、音乐烟花、沉浸式烟花秀，让很多年轻人重新看见了烟花。浏阳也因此迎来过一个新的窗口期。你能看到一种很真实的兴奋，订单回来了，人气回来了，文旅项目也开始有想象力了。过去只是生产产品，现在想做文化体验。过去只是卖烟花，现在想把周末来浏阳看烟花变成城市品牌。这条路没有错，甚至可以说这是很多县域产业都想走的路。一个地方不能永远只做低附加值加工，它要做品牌，要做文化，要做文旅，要把传统产业变成新的消费场景。浏阳烟花如果能够从工业品走向文化产品，从单纯制造走向艺术、演出和城市体验，这当然是值得期待的。
但高危产业的转型有一个前提，它不能只升级前台，不升级后台。前台是夜空，是音乐，是观众，是短视频里的惊叹；后台是生产线，是防静电设备，是物料摆放、工房用途，是人员数量、审批流程、监控系统，是每一次检查之后到底有没有整改。如果前台越来越漂亮，后台却还是靠经验、靠侥幸、靠差不多，那么越繁荣，风险反而可能越集中。这就是浏阳这次事故带给我们的第一层提醒，不是烟花不该浪漫，而是浪漫不能只在夜空里成立，它也要在工厂里成立。第二章，我们回到这次事故本身。目前事故原因仍在调查之中，国务院事故调查组已经成立，最高检也对相关案件挂牌督办。我们不能在调查结论出来之前替代产业调查去判断直接原因，但公开报道里已经有一些值得认真看的信息。涉事企业不是第一次被发现安全隐患，从2022年至今，浏阳市和乡镇2级执法部门对这家企业一共进行了24次检查，其中18次发现安全隐患。最近一次是在今年1月16日，因为还原剂和氧化剂混装被处罚1.5万元。这组数字真正让人不安的地方不只是18次，而是重复。如果一次检查发现问题，企业改了，制度起效了，那是监管的意义。但如果问题反复出现，说明风险已经不是偶然失误，而是变成了某种工作习惯。更准确地说，是违法行为在成本和收益之间被当成了一种可以承受的选择，这才是危险的地方。烟花爆竹行业里有一个词叫3超1改，超范围生产、超药量、超人员、改变工房用途，听起来像4个管理术语，但放到真实生产里，它们都和一个字有关：赶。赶订单、赶交付、赶窗口期、赶节庆前的需求。当市场突然变好，订单突然增加，老板最容易产生一种想法再多做一点，再快一点，再挤一点，应该没事。可是在普通行业里，再挤一点可能只是质量问题、交付问题、投诉问题，在烟花这样的行业里，再挤一点可能就是生命问题。这就是高危行业和普通制造业最大的不同，它不能把安全当作效率之后的事情，安全必须排在效率之前。还有一个细节也很值得讲，浏阳已经建立了线上加线下的一体化监管系统。公开报道里提到，当地现有烟花爆竹生产企业431家，实际生产场所658个，布设了7万多个视频监控设备。这个数字听上去非常现代化，但是问题也恰恰出在这里。摄像头很多不等于监管充分，画面多不等于有人看得过来，系统上线不等于责任闭环。报道里提到，由于线上监控人员数量有限，海量监控画面难以全面核查，线上监管可能流于形式。更麻烦的是，监控存储设备安置在生产企业内部，监管部门调取完整留存视频也会遇到困难。这就涉及到一个很现实的问题，技术可以帮助监管，但技术不能自动替代监管。我们这2年谈 AI， 谈数字化，谈智慧监管、工业互联网，很多时候会容易产生一种错觉，只要装了设备，系统就升级了，只要有了平台，治理能力就提高了。但真正的治理不是把摄像头装上去就结束，真正的治理是摄像头看到问题之后，谁来判断，谁来预警，又是谁来处置，谁来追责，更是谁来复盘，谁来确认问题已经消失。如果没有这个闭环，数字化就会变成一层漂亮的外壳。在普通行业里，外壳可能只是效率不高，但在高危行业里，外壳可能遮住风险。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这一期不是简单讲成监管缺位的故事，因为从公开报道看，不是完全没有监管，检查做过，处罚也有，系统也装了，现场也有规范。然而问题更复杂，它像是一个很多地方都会遇到的治理困境。制度在纸面上是存在的，技术在平台上是存在的，检查在流程里也是存在的，但风险仍然从缝隙里穿过去了。因为高危产业最怕的不是没有规则，最怕的是规则被反复绕开之后，大家慢慢习惯了，一次违规罚一点钱继续生产，一次检查整改一下，过段日子又回到老样子。明知道某些操作不规范，但订单来了，先把事情做完，久而久之，安全就不再是底线，而变成一个可以计算的成本。这句话可能有点重，但必须说，当违法成本低于赶订单的收益，风险就会被默认为经营的一部分。而在烟花这样的行业里，行业一旦被经营化，代价就不是利润表上的数字，而是人的生命。
所以这次事故对浏阳来说，真正的考验不是短期停产整顿，停产整顿当然必要，调查追责也当然必要，但更难的是后面那一步，如何让一个高度依赖地方产业网络的行业真正接受更完善的安全约束。这不是一句严查就能解决的，因为浏阳烟花不是一个外来的产业，它就在本地社会之中。很多企业和工人不是抽象的市场主体，而是熟人社会里的人，谁家做厂，谁家打工谁家供货，谁家接单，大家可能都认识。熟人社会也有它的好处，它能降低交易成本，能形成互助，也能保留记忆。但在安全监管上，熟人社会也可能让一些问题变得模棱两可。抬头不见低头见，今天提醒一下，明天再整改，后天订单又来了。高危行业恰恰不能这样，因为火药不会因为你是熟人就降低危险，静电不会因为你有经验就绕开爆炸，工房用途、药量、人员数量、物料混放，这些东西也不会因为地方产业有贡献就变得不重要。浏阳如果继续要做烟花之乡，就必须把安全从行业自觉变成制度刚性。再往大一点看，这件事也不只是浏阳自己的事，它是中国很多县域产业都会面对的一个问题。过去很多地方的发展靠的是一种很强的地方产业韧性，一个县做打火机，一个县做小商品，一个县做橙子，一个县做香梨，一个县做烟花。地方人熟悉产业，产业留住人口，人口又反过来支撑地方经济和社会结构。这种模式很有生命力，它让很多不在一线城市、不在大平台中心的人也能靠手艺、勤奋、靠地方协作找到自己的位置。但到了2026年，县域产业不能只回答能不能做大，还要回答能不能做得稳。尤其是烟花这样同时连接内需、文旅、出口、城市形象和公共安全的产业，它的现代化不能只看产值，也不能只看烟花秀有多好看，它要看生产环节有没有真正现代化。比如工人进工坊之前，设备是不是有效，物料是不是分开的，人数是不是合规的，企业是不是知道违规的代价远远高于赶订单的收益，监管系统是不是能在事故之前发现问题，而不是在事故之后回放问题。这些听起来一点也不浪漫，但它们才是烟花能够继续浪漫的前提。未来的县域竞争不只是比谁更会招商、更会出圈、更会做文旅，还要比谁能把安全、环保、劳工保护、产业升级这些非常不容易上热搜的事情真正做成长期能力，这才是更深的竞争力。所以回到浏阳，我们不该因为一场事故就否定这座城市和这个产业。烟花在人类文化里一直有很特殊的位置，它很短暂，却让很多人愿意抬头；它很昂贵，却常常出现在人们最想庆祝的时刻。它有危险，但也承载着驱邪、团圆、庆典、告别和希望。中国人对烟花的感情不是凭空来的。除夕夜的一声爆竹，婚礼上的一束礼花，城市跨年时所有人一起倒数，夜空亮起来的那一刻，很多人会觉得新的一年真的开始了。这些东西不应该被轻易抹掉，但我们也必须承认，越是有情感的产业，越不能让情感掩盖风险。浏阳当然可以继续讲烟花的故事，但这个故事不能只讲世界烟花看浏阳，它还要讲世界级的烟花之乡应该有世界级的安全底线。它不能只讲烟花有多美，它还要讲每一束烟花升空之前，地上的人有没有被好好保护。这次事故之后，很多人会问，浏阳烟花还会好吗？我觉得更准确的问题也许是，浏阳烟花要怎样才能配得上更好？不是产值更高就叫更好，不是订单更多就叫更好，更不是文旅更火就叫更好。所谓更好，最后还是要落到很普通的事情上。设备有没有真的维护？隐患有没有真的整改？罚款有没有形成威慑？违规有没有付出代价？工人每天走进工坊的时候，能不能相信自己不是在和运气打交道？这就是更好。它不绚丽，它不华丽，但它比任何一场烟花秀都重要。因为一座城市真正的底气，不只是它能把夜空点得多亮，而是它能不能让那些点亮夜空的人平安回家。节目最后，我想回到那个现场细节，工坊门口贴着保平安的符，我不愿意用它来讽刺任何人，因为对很多普通人来说，那也许只是他们能给自己的一点安慰。面对高危工作，人在心里总要抓住一点东西，但一个成熟的产业不能让普通人只抓住安慰，他应该给他们抓得住的制度、标准、责任，抓得住的安全感。烟花升空的时候，我们常说它照亮夜空，
但这一次希望它也能照亮地面，照亮那些被忽略的过程，被反复出现的隐患，被低估的违规成本，也照亮一个高危产业继续往前走时必须重新补上的安全底座。浏阳不应该被一场事故定义，但浏阳必须从这场事故里重新定义自己。烟花之乡真正的未来，不只是做出更漂亮的烟花，而是让每一场绚烂都不再依靠运气。这里是时雨晨光，我是新龙，愿逝者安息，也愿每一个仍在岗位上的人平平安安回家。下期节目我们再见。本节目由时雨时光团队精心制作出品。